准备开始录了哈，我们这个今天的这个讲座哈，由我们汪教授来主讲哈，我们很荣幸邀请到了这个汪教授哈，欢迎大家哈，首先欢迎大家来参加我们今天晚上汪教授的这个讲座哈，他的这个主讲的题目呢是文学是干嘛的哈，这个题目本身就挺吸引人的哈，也给我们提了一个问。然后也应该说也提醒我们去思考，我们在座的很多是文学人哈，就是有些是本身就是中文系的哈，从事文学教学和研究的啊，那么我们大部分呢都是在做文学写作的哈，是写作人哈，有些是作家，所以这个问题提得非常好哈，也提醒我们去思考到底是干嘛的，我们要干嘛。好，汪教授呢，是我在汪教授开始讲之前呢，我就简单的把汪教授的情况呢，个人简介跟大家说一下。汪教授很低调哈，很谦虚，他也不愿意多讲，他说不讲不介绍也没关系。但是我觉得，作为主持人哈，我还是要把汪教授给大家介绍一下。虽然我们在座的今天有不少是汪教授的学生。和学生的学生就徒子徒孙很多都在哈、yeah, 非常好哈，感谢大家今天参加我们这个活动。然后呢汪教授呢他是1938年是生于安徽的潮县那边哈、啊、潮县那边他是在这个母亲这个 open now, I can't hear.然后呢就是在母亲在逃避日本的这个侵略的这个途中生下了他哈，所以应该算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年代哈，特殊的这个情况之下来到这个世界。1959年呢毕业于北京师大中文系哈，北京师范大学哈中文系。1981年呢毕业于南京大学中文系现代文学哈研究生专业。就是南京大学硕士。那么毕业之后呢就马上就留在南京大学中文系工作。担任副教授教授等职务哈。然后就是2004年就退休了。退休之后呢就被我们的这个澳门的科技大学就特聘为教授哈，去澳门任教。后来呢2010年就来了我们的澳洲哈，现在在我们墨尔本。他出版了很多的这个著作哈，就包括巴金论哈，科学与缪斯艰巨的啮合哈，然后呢这个无名氏传奇灵魂之门哈，文化忧思与生死奥秘按照他说的这个统计的数字呢是12部作品。后来呢又出版了长篇小说海商烽火中的水晶球北方的白桦树哈，这部书我很荣幸拿到了一本哈，我们汪教授也送了我一本哈，感谢汪教授哈，5部这个长篇小说哈，出了很多，说明这个我们的文学教授不仅仅会做研究哈，写论文，同时也是文学创作的实践者哈，践行者。他出版了很多的学术论文哈，评论八卦文学、散文、话剧、诗歌有160多篇所以。除了这个学术著作之外，其他的创作有100多万字哈，160多万字。所以，我们汪教授无论是在学术研究还是文学创作这一块哈，他都有取得了很出色的这个成绩，应该说是我们这些后辈的楷模哈，我们都应该向他学习。所以，我觉得今天吸引来我们汪教授的徒子徒孙很多哈，所以我觉得这个我们大家一起来跟着。汪教授来听他怎么跟我们解释文学是干嘛的，带着我们去思考，带着我们去寻找答案。好的，让我们一起来聆听汪教授的讲座。汪教授，我就不多占您的时间哈，有请开始，谢谢，辛苦了。好的，各位文学同仁们，晚上好；各位作家、各位作者，晚上好。我的这个立秋女士要我到这儿来做个讲座，
我呢当时就想我讲什么呢，我后来觉得自己已经离开这个大学讲堂，从我到澳大利亚来之后的11年我就离开了，我也没有做学问，这儿没办法做学问，我自己国内的书我也带不来，那么只能带几本，那个太沉了，那我没办法做，所以我就参考了你们以前的讲座当中的一些题目，我当时看了一下呢，你们以前讲的那些题目呢，有一些挺那个阳春白雪的，有一些呢是下里巴人的，我后来想我还是讲找个下里巴人的题目吧，因为本来我到这儿来就是下里巴人呢，所以呢我就选了一个文学干嘛的，这个话呢讲的也挺粗糙的，那么我觉得呢这个有些东西，因为我不了解这个听众你们的，就是那个立秋女士她的那个写作的班子，那不是班子，就是她的那个下面的这个协会他们里面的成员的那个情况怎么样，所以我今天讲的时候呢我就准备有时候跟你们互动一下，问些那个，因为这样我可以了解有些人他到底对这方面东西有没有相应的这个知识，或者如果是有了我就快过了，有要是没有的话呢我可能就稍微多讲两句，这样的话呢我觉得诸位就是可以放松一点，可以把那个左下角的那个要说话的时候就把那个讲话的那个东西给它打开，那么可以有些互动。那么我觉得吧，这个讲一个文章讲一个讲座或者写一个论文倒不在于这个题目起的怎么样，起的像这个比较粗糙的也问题不大，关键是要讲出真正的本质性的东西。我为什么讲这个话呢，因为这个我记得这个在70年代到80年代之交，那个时候恰好是胡耀邦主政的时候，那可以说是中共这个政治上最开明最好的时候，那个时候就 出了很多这个好的论文，有的论文也挺不需要用那些很复杂的什么现代后现代啊什么结构解构啊等等，不需要用这些办法，就是很朴实的很直率的把问题讲出来，问题的核心是什么，往往这个文章就写得非常好。所以其实我以前在跟我的那个博士生在谈的时候，我都很希望他们不一定选那些题目。我为什么讲这个话呢，因为我记得当时我印象最深的有一篇文章，在座的不知道有的人想起来没想起来，有一个叫季红珍的，不知道季红珍一个女的，那真是才女，她的一篇论文题目很直白，文明与愚昧的冲突，我一辈子都记住她。他没有用什么很复杂的那些方法来什么解构来那个东西，就是很平直的把话讲出来，一下子讲到点子上。因为当时我觉得那这篇文章距离我也有40多年了，到现在我还记得很清楚，这篇文章当时影响很大，他就是总结10年文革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他就用一个文明与愚昧的冲突一下子把10年文革的本质一下子讲清了，而且讲的真的彻底，当时看了之后就觉得每个人都好像是恍然大悟，一下子心里边，其实当时大家心里边都有这些想法，但是没有一句话把它点出来，一点
点中了。当然这个文章后来我当时也曾经讲了一句话，我说如果说更准确的话，这个文章的题目应该是愚昧对文明的反动，这个才能这个把十年文革的本质讲清楚。因为十年文革你找不出来什么是文明对愚昧的反那个进攻，没有，那个时候没有文明了，整个就是愚昧啊。但是这个季鸿生这篇文章为什么我印象一直很深，到一直到现在都清清楚楚，我就觉得这篇文章他一下子把两个标杆给他竖起来，一个就是文明是什么，一个是野蛮是什么。我觉得太聪明了，太聪明，比后来用各种各样的说辞来解释文化大革命的必要性怎么等等等等，那都解释不了，这些东西就是愚昧对文明这种反动，就这个。你说我十年文革当中有什么是文明的东西，你可以挑，不是说里边没有，很少，也可能我底下会提到一些，但是基本上是愚昧的大反扑，是这么一个问题，一下子不解释清楚了。而且这两个标杆一树立，我就觉得那个季鸿生真的很聪明，这个女性真的了不起。为什么呢？这个标杆里边这个文明是实际上是一个矢量，这个大家可能懂，也就是说矢量就是这个矢就是那个射的箭嘛，它是有方向性的，有目标有方向性的这么一个物理量。这个量它最大的特点就是它沿着它的方向只能往前不能往后，实际上文明就是只有进步的一个过程。但是历史另外一个坐标，这个历史它不是个矢量，它可以前进两步退后十步，它可以反动不停地战胜这个野蛮，这个实际上是两个不同的东西。但是因为他把这个文明作为一个矢量这个标杆竖起来之后，实际上就给我们判断评判社会现实文学作品，他就有一个客观的标准。什么标准呢？就是说因为文明它是只有往前走的这么一个量，因此你就可以看出来这个当时的社会到底是退后了多少，能够甚至连年代都能算出来，这个就非常科学了。所以我当时我其实也写了论文，不是这个论文了，我在其他地方就讲到这个问题。如果用这个东西尺度一量就非常清楚，你比如说就可以知道这个是文明和愚昧到什么程度，到底退后了多少。我举个例子吧，比如说我们这个历史基本上2000年不大变化，那么最多的时候就是1911年有一次大的变化，这次大的变化把帝制这个推翻了，这个是个大进步。但是后来嘛有种种的事儿，这个东西就是实际上就可以算出来。举个例子吧，你比如说华盛顿那个时候那个解甲归田，不愿意做那个总统，自己自动的放弃了。那个时候他恰好是我们的这个乾隆时期，你在跟乾隆时期跟华盛顿这么一比较，你就知道我们的当时的文明实际上是比华盛顿落后了200-300年，这个就能算出来。所以我觉得当时我就觉得这个季鸿生这个文章真的非常好。我为什么讲在这儿讲这个话呢？我的意思就是周围很多是大学老师大学教授，还是尽量让周围的学生做一种比较朴实的这种论文，做这样一些东西。那么我在这儿讲到这个题目的时候呢，我也觉得是作为一个大实话来讲，这个一个科普的东西吧，
那么有的人说这你这个科普用的不准不对，因为这个我们讲的是文学，文学它不是科学，这个话讲的是对的，但是原因在哪儿呢？其实上个世纪后半叶，我们国家都没搞清楚这个人文的这一摊子，我们就是承认的就是有自然科学和社会科学，那么社会科学就把那个文学艺术等等都包括进去了，后来又变了一下，有自然科学和人文科学，那当时都叫科学，所以我从这个意义来讲就都还是个科普。但是到了后来渐渐发现不对了，因为什么呢？把文史哲把这个宗教算作一个科学，它有很多东西进不了科学。举个例子，它科学它需要实证，它需要不停地做实验，它有实验科学，它要去证明。而我们的这个人文的这一摊子很多东西没法证明，比如说你怎么证明这个鬼神上帝的存在，这个比较很难了，这个问题到现在也没解决，对吧？所以就把这个字又换过来，把科学改变成了学科，那实际上呢也就是我们现在也就是一个人文的学科，就是这么一个东西。所以整个这个季鸿祯的文章对我印象非常深，我就觉得他的这个准确在哪儿，就是整个文化大革命实际上就是张一和讲的一个宋盛的文化登峰造极，我再加了一个文化，就是官杀的文化，也就是游街文化吧，也是登峰造极。这两个东西你可以算出来它的愚昧程度，距离文明大概有多少年，估计距离2000年。因为真正的这个对杀人非常有兴趣的时候，那是从秦朝之前，商朝那就大规模的这个杀人，这么一算就算出来我们愚昧了2000多年，就这么一个问题。所以我就觉得我们用一个比较下里巴人的东西呢，可以直白一些，可以好多事儿呢可以讲得清楚一些。那么我就想说的什么呢，就是说我们讲到文学这个课题，实际上讲的是一个人类最古老的一个职业，最古老的一个学问，它的古老程度跟天文是同时的。原因在哪儿？就是说古代的原始人最早的时候文学就出来了。那么根据这个鲁迅的说法嘛，就是亨忧啊，就是那个就是那就是文学，其实严格讲那个不是，因为那里边还没有这个人物，也没情节等等等等。比那更早的文学实际上就是我们古人到了冬天没事干，只能躲在山洞里边，那么外边大雪纷飞，冷得不得了，那怎么办？那个原始人只能躲在那个山洞里边拢一点火，然后就听年纪最老的人讲故事，这个讲故事讲他们自己，那就是文学，那才是文学的产生。而鲁迅讲到的那个劳动的那个叫耗子的那个，实际上他已经接受了当时的这个普列汉诺夫的那个一些文学观点，就是好像是劳动创造世界，从那个观念出发的。严格的讲那个还不是文学，真正的文学在那个讲故事当中。而这个历史就太早了，有人类就有了，就是这么一个。那么实际上我们谈论的就是这么一个学科它的一个根本性的问题。而实际上从它产生的那一天起，这个文学有很多特殊的那个性质，就很让人这个很吸引人。为什么？因为文学大家都喜欢，听故事谁不喜欢呢？老少咸宜。但是到底文学是什么讲不清楚，因此很多人都在研究文学。其实最早出来的古希腊的那个亚里士多德的史学，他就已经系统化了，已经在研究这个了。
这个但是文学是干嘛的，亚里士多德也没回答，他就是讲了悲剧喜剧，讲了这么一些文学的这个分类啊吧，也讲得很好，讲得非常好，奠基的。而实际上大家对这个问题其实都在思考，但是没解决，一直到我们看18、19世纪20世纪许多这个大的文学家其实都是在思考这个问题。举几个例子吧，一个就是歌德，这歌德出了一本书《文学对话录》，大家都看过，这本书在当时就很有影响。当然这本书不是他自己写的，是他的等于是他的秘书，是等于是帮他记录下来的，但是这本书应该讲是真的是总结的那些文学里边一些规律性的东西总结的非常好。那这本书里边，但是他真正探讨到文学到底干嘛呢，他讲不清楚。他就讲歌德这本书里边就强调一个，文学实际上是让人理解人是有不同的性格的，这个文学里边能够表现丰富的人的性格，但是如果说你把它作为这个文学一个追求的目的的话，好像也说不过去，这个好像不是这么一个简单的问题。也就是说歌德就是看到了这一部分，其他的还没看到。那么再有一本也是很有名的，就是列夫·托尔斯泰的，他那本就是《论文艺》，我们国内也都是翻译好的，而且也是很好的这么一本书。但是你仔细看他这本书也还是没能回答这个问题。他主要在这本书里面就强调这个文学它的作用是干嘛，就是传达感情，然后起到一个联络起大家的所有人的这么一个作用。那么而且文学就是为了创造一种特殊的一种快乐，这种特殊的快乐就是美。这个美是一种什么快乐呢？是一种毫无个人利益的，能够得到一种毫无个人利益的快乐，这就是美。那这是列夫·托尔斯泰认为的文学艺术其实追求的就是这么一种快乐。但是这个好像其实写得很好，特别一开头那个列夫·托尔斯泰就提问题，说他一次次看那个芭蕾舞演员的排练，他说那个等于是指导，那简直苛刻的不得了，不停地要他们重跳。哎，他也讲，他说这些芭蕾舞演员为了这个排这个节目，那可以说真的辛苦的不得了，包括那个脚趾甲都裂开了。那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个芭蕾舞的演员很多人那个大拇指指甲都是开裂的。所以托尔斯泰他就问，到底为什么要吃这么多的苦来搞这个文学和艺术呢？他就觉得非常的不解，他只能得出这么一个结论，就是为了得到这个快乐，那什么样的这个牺牲他也愿意，这些人也愿意承担，也愿意那个。但是如果定下心来想，好像这个也还不大像啊，这个问题。那么还有一本书也是大家都读过的，就是丹娜的艺术哲学，这本书也是非常经典的，非常经典。但是这个问题他还是没有回答，文学到底是干嘛的，他没回答，他只是从这个文学能表现时代精神，然后他分析了他们这个艺术品的本质是什么的，它艺术品是怎么产生的，那应该讲从种族环境时代几个要素它都分析的非常细。那这几本书实际上我们概括起来就是回答了一个问题，就是文学是什么，但是文学到底干嘛的，它追求什么，目标是什么，还是不清楚。那当然这当中还有一本很有影响的，属于就是我刚才讲属于马克思主义派的文学，他的作者就是普里汉诺。
但是这个普林汉诺夫这个人呢，其实真是很值得我们好好研究的这么一个人。他本人实际上是被马克思恩格斯共同承认是共同创造马克思主义的三个人之一，原因就是共产党宣言虽然是马克思和恩格斯写的，但是他修改了，而且重要的几个概念全是他提出来的，所以他们都承认他是创始人之一啊。但是普林汉诺夫有一个特点，他始终不承认我是马克思主义者，我只承认我是个辩证论者，而且特别到他最后这个离世之前，让他的侄子给他留下的那个由他说，他侄子来写，保留下来那个政治遗言，那里边他基本上这个人真是应该讲是个天才，真的是个天才。他写的这本这个普林汉诺夫艺术论这本书国内也有，其实他里边最著名的呢，就是里边有一篇就是没有地址的信，把这个文学的结构啊分成五个层次，那分析的非常精辟，但是也还是只是讲了文学是个什么，那么文学的目的是什么呢，追求什么呢，还是没讲到。那么那已经到了20世纪了，那鲁迅干脆一句话，文学到底干嘛呀，文学就是不用之用，这句话呢，既解决问题又不解决问题。那什么叫不用之用呢？就是没用处，它没用处就是它的用处，这个好像也没解决问题，怎么样的就没用处就成了它的用处呢？是，这说明基本上对这个问题，这个很多伟大的作家，很多这个大的思想家都没解决这个问题。那么这个问题逐步解决的应该讲是到了上个世纪可能中叶下叶这个过程当中才渐渐的明朗起来。文学的目的有一句话我读一下，这句话是提姆库克他写讲的，这句话很快就成为这个诺贝尔奖的一个评奖的一个精神之一，而且是最后就一直贯穿下来了。他基本上把这个文学到底是干什么的这个东西开始讲清楚了。这句话是怎么讲的呢？他就讲，如果科学是黑暗中的探索，那么人文精神将是让我们看清自身处境以及为我们照亮前方危险的一盏灯光。这个基本上讲清楚了文学它干嘛的，一个就是它两方面的，一个就是要你看清自身处境，也就是说文学必须带有批判性，必须批判现实，这也就是诺贝尔文学奖的一个重要的标准。所有的诺贝尔奖文学奖的得主必须具有对社会的批判的这个特性，这也就是这个莫言，只能说最好是莫言了，就是，但是这个东西大家是承认的，而且还有一个就是你要举起一个灯光是照亮前面的，知道前方出现危险的这盏灯光。说白了，就是文学是干什么的？首先第一层意思就是表现、反映人文精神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手段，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学科，它是这么一个东西。那么在这个地方，有的人会觉得这个人文精神这四个字挺含糊的，我不知道诸位对这个人文精神
是怎么理解的？有没有人能讲一讲这个人文精神到底是个什么呀？好像有点见不着，摸也摸不着。这个大家都经常说，对吧？人文精神，人文精神。人一般来讲是人的文化精神，但是我觉得人文两个字应该讲的是人类的文明，而不是人类的文化，因为这个文明是个矢量，是实际上人文精神就是一种人类对自我关怀的一种思考的结晶。这个是只有人类跟那个动物，我觉得这个分界大概在这儿分的最清楚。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以前都说、啊、动物和人是不同，在哪儿又是工具，不能造工具，人能造工具，语言，人能有语言，他们没有语言，现在看来都不对，是或者是人能思维，这个动物不能思维也不对，动物也有思维，也有语言，也有这个这些能耐工具，它都会都有，哪怕乌鸦它都懂得找工具。那关键的东西在哪儿？是人文精神，这个只有人类有。那么这个人文精神实际上是一个什么呢？就是人类作为一个孤零零的这么一个物种出来之后，真的他除了上帝保护他之外没有人关怀他，那这种关怀只有靠自己对自己去关怀。自己对自己关怀是一种什么意思呢？就是去思索怎么让人类过得更好，更合理，更和谐，更往前走，更文明，是更有尊严，更平等自由，更幸福，更普遍的爱，这些观念当中在思索这个东西。这个是只有人类有的，人类正是因为有这种自我关怀，使得这个人类不停地往进步向上发展。那么实际上人文精神我们总觉得看不见摸不着，实际上是能看得见也摸得着，因为它就是一种精神的表现。那么如果我们随便举例子就会看得很清楚，这个人文精神可以说是无处不在，而且还特别重要。举个例子，当前世界两件大事，一个就是这个锁链女，徐州锁链女，一个就是俄乌的战争。这两件事儿可以说是全世界，惊动了全世界。有的人可能会说这个徐州的铁链女还算不上吧，这个毕竟就是这么一个人，对吧？震动了世界。举个例子，就是这个点击量，它的信息的点击流量200亿啊，一个到现在都不知道它名字到底叫什么，是小花梅还是李莹，都到现在也搞不清楚的这么一个女的一个女性。200亿的这个流量啊，那全世界大家都在关心，包括这个巴黎的最高级的这个服装的展览会，那么拿出来最流行的这个服装的式样，就是每一个模特儿颈子上面都挂着一把锁，一锁链，一把锁，这个应该讲是震动了全世界的。你在这个过程当中，你就看到这个时代精神了，就是你可以看到一部分人，你对那个锁链女的那种残忍的迫害简直可以说是令人发指，而且还到现在为止很多人还认为这是应该的，特别是他们那一代的人，他认为我出了钱，那么这个人就应该是我买过来，
它就属于我所有。实际上它这个文明程度就是野蛮到了奴隶制，就是回到了2000多年以前。但是他觉得就是对的，而且现在应该讲这个势力还相当顽固，非常可怕，这非常可怕。但是另外一方面，我们也看到我们的这个整个民族在这件事情上是处在一个觉醒的一个阶段，很多可歌可泣的例子，特别是我们很多网民免费的成为业余的私人侦探，业余的这个网络的专家，他们能从四面八方能够挖掘出这个案情的背后的隐蔽的东西。有些东西真的我看了之后真的非常心酸。其中这个事实我估计不大像是假的，因为如果是假的，那就早就应该是辟谣了，到现在也没辟谣，就是不认可否，就是这么样子，就这么一个状态，估计是差不多的。就是有人就挖掘出来这个锁链女12岁就被人献处，把她送给了当地的当官的，而这个人现在就是副部级的领导，他的名字就叫做余广州。那这种事儿实际上有时候让人觉得这个真的是不可思议啊。那其实像这种事儿要是处理起来也很简单，照理说对这种事儿是可以依法办理嘛，这个事儿。那你余广州生的这个跟他生的这个儿子就是董香港，那最后你照片这么一对照，两个脸就是父子关系的脸嘛，人家一看就知道是。所以这种背景当然现在是不能拿出来的了。所以很多人做了很多的这个贡献，就是要把这个锁链女解放出来，当然现在看来还很难很难，非常难。但是这些人包括冒着被捕，冒着这个受到迫害，仍然去要把事情弄出来，这个仍然要想办法救出他来，这就是人文精神。同样，这次俄乌战争的这个事儿，我就觉得本来跟我们中国的也没什么大关系的，为什么中国的这个反应截然相反呢？而且这个互相之间可以说是也是到了这个不共戴天的地步，互相是截然相反。好多东西我就真的想不懂，真的想不懂。其实我在大学毕业的时候，实际上是有2年是专门去进修的，在职进修的，进修的什么？就是俄罗斯文学。所以我一开始是教的是俄罗斯文学，而且我的俄文相当好那个时候。那么我对俄罗斯和乌克兰的情况可以说比较了解，我能读俄文的东西。那么结果这就不去讲他们，这个我们不涉及这个事儿。但是这里边我就很不能理解的就是，为什么俄罗斯占了中国的土地，领土的面积有一个印度国土那么大的面积，中国人不吭声，中国人还非常爱普京。其实根据我们在海外看到的情况，普京本身也贪污的很厉害啊，他手上有个人有400亿美元，这个实际上也是很过分的了。但是这些的
recording 啊 ，recording 无所谓，我只是讲乌克兰，这个我很感动的什么，特别是看到他们的这个牺牲的那些人，晚上载着他们遗体回来的时候，十里长街。那么冷的天都是零下20度左右，那么冷的天，沿街两边，乌克兰的妇女都跪在路的两边，迎接这些战死的战士。然后又看到另外的一个视频，就是男性也是十里长街，单腿跪在地上迎接他们。我看到这儿，我真的是热泪盈眶。这样一个民族为了自由而战，难怪他们打得非常好。这就是人文精神。包括特别是看到一个4岁的孩子，男孩子，他母亲让他一独自穿过波兰的国境走，这个孩子拎着一个小的塑料包，一边走一边哭。我看到这儿，我真的是看不下去，我眼泪哗哗的直流。所以这就是看得见摸得着的人文精神。在这个过程当中，这就是文学要做的事儿。也就是说，文学首先第一个层次的意思就是必须去表现人文精神，这个人文精神就是你的民族魂，就是民族魂。那么我想讲的第一点就是这么一个意思。那个第二点呢，就是实际上人文精神的核心是个什么呢？我想诸位大学教授都知道，一般的作者可能未必很清楚。这个有谁愿意说的呀？人文精神的核心是什么呢？有谁愿意说呀？对人的关怀。我讲对，你讲的对的，对的。它的核心是价值观，价值观，人的关怀当然也是价值观当中的内容，是的。但是价值观三个字，我问一个问题，诸位有没有想过价值观这三个字，其实大家都懂，大家都懂。价值观具体的含义是个什么含义？因为讲到价值观，必须是形成一个交换，是拿什么跟什么交换出来才会产生出一个价值观呢？诸位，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因为我们大家都讲价值观，价值观，我们在这儿呢是澳洲宪法是规定，住在这个土地上的人必须承认这个普世价值，必须承认这个，否则就是违法。我很赞成这个，因为普世价值文明愚昧一笔就出来了，这个尺度是客观的。那么这个价值观，我们平时都在谈这个东西。严格地讲，我第二层意思就是文学到底干嘛的，关键就是找发现和表现正确的进步的价值观，这是他要干的事儿。作为一个作家，当你拿起笔来，你头脑里边想到的就应该是这个。而且就是那个库克讲的话后面还有一半，那个话讲的更彻底。他说如果文学作品没有关怀自己的价值观，关怀人类的价值观，
那么他就一钱不值，他就提到这么个高度。也就是说，文学作品你首先你就是要寻找表现表达进步的价值观。就是那么我不知道周围能不能更准确地想一下，价值观到底是什么跟什么在交换的才产生这个价值观呢？也听众里面有没有人能够跟我们的汪教授互动一下，回答他的问题？啊，谁有没有？静心和思考吧。好，哎，不，这个大家都在讲这个价值观，大家讲的是可以说是每个人用的太经常性的这么一个词了。但是有没有想过，因为一讲价值，必然是有个交换关系，是拿什么跟什么来交换呢？我今天就是目的就是讲这个下里巴人的题目，就是想把一些基本观念把大家厘清，其实厘清了对大家有好处，你思路就清晰了。那么什么拿什么跟什么来交换呢？拿信心，这个没想过，是不是精神呢、啊、信念呢、啊、拿信心和纯粹精神的东西。其实都讲对了，但是不准确。我们这个搞理论的，就是最后必须把这个概念观念搞准确表达出来，是拿生命和人追求的那个信念来交换。最典型的就是裴多菲的那句话，生命诚可贵，爱情价更高，若为自由故，两者皆可抛。你一看，这就是拿生命来做交换。因此，价值观这三个字，其实是人类最崇高的一个拿信念和生命交换的这么一个观念。一讲到这儿，大家就开始意识到了文学它的重要性在哪儿。可以说不光是不用之用啊，它是拿人的生命来做代价来抵押上去的，追求的就是进步的价值观。所以库克讲的，如果价值观错了，那就一文不值文学作品。这个话对我们搞文学研究的人，对我们搞文学写作的人，我认为是真的是非常要铭记在心的。举个例子，你很多作品，你不管当代的人你怎么给他评价很高也好，这个或者是这个阅读的量很大也好，或者他的个人的荣誉多高多高也好，只要价值观不对，就像是一个沙上面的塔，一推就倒了。我随便举个例子，你不是说二月河的那个那么多的小说，对吧？当时出来很多人大家都爱看了，而且变成电视剧。但是你觉得这个二月河的这个价值观怎么样？应该讲他的所有的这些作品，可以说他花了很大的代价，很多劳动进去了，但是他就是宣传的就是整个封建等级这种制度的这种观念的这么一个小说，站不住脚的。难怪那个德国的那个汉学家，大家都很熟悉的叫杜宾，对吧？是个德国人，他讲的给中国的当代文学下的评语就是，中国的这个当代文学都是垃圾。当然这个话我觉得是有点片面，这里边也有些好的，不多。应该讲他价值观错了，这些作品都是垃圾。你现在你有的人还在那儿拼命的，我为什么讲这个话，因为你们有时候指导你们的学生，有可能就要警惕一个事儿，你指导的这个学生是做的无用功，或者是个可能是还起了反作用的，你让他去
评价的这个作品实际上价值观是站不住脚的，那么实际上这种工作的就很是实际上对他本人也不是个好事。所以文学家对自己来讲就是树立正确的进步的价值观，那 是你的重中之重，是你的核心。那么在这个上面我觉得我们的作家有些人做的真的是相当好的，做的相当好的。具体到这个锁链女的这个事儿和这个眼前发生的这个俄乌战争，我这个在下面再提到它吧。实际上这个是我们评价一个作家一个作品关键的尺度，就在这儿，就在这个地方。这个这是我讲的第二个意思。第三个意思呢，就是说也就第三层意思呢，就是文学到底干嘛呢？那么实际上好的作品都是去探寻新的价值观，更文明的价值观的萌芽的，都是善于捕捉这种处在萌芽状态的这种新的价值观。这个是最难的，最难的。但是你仔细想一想，是不是这么一回事儿？越是处在萌芽状态的这种新的价值观的萌芽，当作者把它表现出来之后，很快它就会形成一股巨大的推动社会进步的力量。这个是就是我们作为一个作家的一种神圣的职责，也是你生命的意义之所在。这个我举个例子吧，为什么我说好的作品都是善于捕捉觉察到新的价值观萌芽的呢？我们可以举几个例子。你比如说俄罗斯文学当中那个莱蒙托夫，他写的一个当代英雄，对吧？那其实大家要是看的话，那个当代英雄里边实际上他不是英雄，他也没什么英雄的举动，对吧？那为什么莱蒙托夫就把那个 Pichorin 就把他说成是当代英雄呢？那就说明他很敏锐地意识到在他的身上有新的价值观的萌芽。其实这个小说大家可能都看过，如果是讲起情节来讲的话，很多人还会有些想法，是 Pichorin 这个人并不完美，他很自私，而且有时候心地也很冷酷，但是他有时候对人又非常那个仗义，而且他可以说他也没干过什么任何英雄举动，他最大的特点就是跟一些女性，特别都是跟一些美到极致的女性，跟他们一下子就能够建立爱情，而且你不管那女的怎么样的复杂，怎么样的那个就是见到她都爱上她，她就有这套办法，有这套本领。随便举个例子吧，她里面有三个女性，一个是贝拉，对吧？一个就是一个小妖精，就是个小偷，还有一个最后就是梅林公主。这三个人最大的特点什么呢？就是这个三个人其实一开始都不爱他，但是他就能够让他们三个人都爱上他。但是中间的那个小偷，那个不是一样的，那个小偷他是为了要偷东西，对吧？但是也是对他也是热情的不得了。但是他呢最大的特点是什么呢？当他跟那些女的这个
或者说是调情吧，或者说是吸引他们吧。等到成功了之后，他最后来一句我也不爱你，完了。他实际上就，但是莱蒙托夫他就看出这个，这就是当代艺术。实际上是什么呢？就是在当时的那一批先进的那些贵族的知识分子当中，有一批智商特别高、精神力量也特别强的这些人，但是在当时的俄国的封建沙皇的专制制度之下，把他们束缚的死死的，他的生命力没有地方去表现，没有地方去突破，他只能把生命力花在这些上面。实际上他也不是想玩弄人家，而只是就是证明我的力量之所在。特别像那个梅林公主，那这个这三个女的都刻画的非常好，都三个女的都是三个美如天仙的人。那个梅林公主这么高傲，这么一个贵族的一个姑娘，怎么样的都不可能爱上这个皮乔林。那皮乔林他就是我就是要实现我的这种精神力量，我就是用各种办法让他爱上他。结果梅林公主果然就爱上他了，爱上他之后他反而说我也不爱你，一句话他就。因此这个小说出来之后，人们就开始意识到俄罗斯的那个先进的贵族的知识分子当中有一批实际上他们的思想、他们的性格都是超前的，都是远远超过当时的那个封建的那个农奴制度的， 是这么一些人，他们心里边渴望的东西实际上表达不出来，实际上也没有办法实现，因为整个社会不容他们。于是从那个时候比丘林这个形象出现来之后，就出现了一大批的叫做多余人，这就成了十九世纪俄罗斯文学当中一个大的系列。这些多余人往往都是当时的先进分子。这个就是说莱蒙托夫就那么很敏感地捕捉到了。另外像那个还有一个话剧叫奥斯特洛夫斯基的那个大雷雨，对吧？大雷雨出来之后，作者本人都没意识到，那个比林斯基那个大批评家就说了一句，这个大雷雨里边的那个女主人公最后自杀是黑暗王国的一线光明，也就是指出了这个女性的自杀其实是代表着新的价值观出现了，那个曙光出现了，是一道闪光。而这个奥斯特洛夫斯基作者本人根本就没意识到，他作者本人都没意识到。所以好的作品真的是必须善于捕捉这种萌芽状态的新的萌芽。我举个例子，实际我们中国作家也不愧于这个时代，关于这个锁链女和这个俄乌战争这两件事儿，就出现了两位女的作家，一个是叫潇潇，是一个很有才华的一个女诗人，一个是潇潇，一个是这个女的作家，就是严歌苓。当然这个不是严歌苓写的，这是个电影，就是胡雪阳这个指导的，这个跟严歌苓合作的 SOS。 这两一个是诗歌，一个是电影，这个电影在巴黎演出之后轰动了整个巴黎，这个已经成了当时就是大家都，他们两人最大的那个潇潇的那个诗的题目叫做停止 PG。 这个诗歌我当时一看，
我就讲，我说你做了一个很大的贡献，你们两个人，一个是潇潇，一个是那个胡雪阳和严歌苓，这三位女性第一次把铁链女和乌克兰的命运看到了，他们两个是一回事儿，是一回事儿。他们做出这样一个发现，实际上是个新的价值观。这个我当时一讲之后，潇潇也说，他一开始他认为我给他很高度的评价，他非常感动。事实上就这回事，我们的这些女的作家无愧于我们这个时代，回答了这个时代最紧迫的问题，拿出了这么两部作品。当然这两部作品我估计国内他们这个作品在国内应该讲是能够通行的，但是可能大家并没有意识到其实这两部作品很有价值。我对我们的中华的女性充满了崇拜之情，我真的是中国的女性比男性强。我说这句话男的别不高兴，中国的女性比男性强啊，真的比男性强。我在我自己的那个诗歌里边有一个地平线下的纪念碑里边，我就写到这个，当我见到林昭和张志新的时候，我是跪在他们面前，我自愧不如，我真的是无地自容。这个感情是发自我真心的。如果说文革当中那个文明的火在哪儿呢？就我认为就在林昭啊，就在这个张志新他们身上。当然张志新不是文革的，林昭我真是对他佩服的不得了。那么早的时候，时间那么早，他就能看得那么远，那真是我们整个中华民族的一种榜样。女性的精华也是我们的男性要崇拜的，见到他们只能够跪拜的，我们只能跪拜的这个份儿，真的这个地方我们真的可以看出来文学的作用，文学的价值就已经不是不用之用了，的确就是一个民族的脊梁，一个人做人的脊梁。可以，时代可以抛弃你，这个当政治可以抛弃你，但是历史绝不会把你忘掉。他的文学是干嘛？我觉得就是干这个的。这就是我对文学干嘛的这么三个理解，对不对？不敢说啊。我下边最后就是想结合这个 number six 这个车厢啊，这个六号第六号车厢，我主要是想提个问题，诸位这个电影都看了，我想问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电影到底是思考什么呢？这个电影里边有没有新的世界观的萌芽？我就提这个问题。我请诸位都看过这个电影，我请诸位都谈一谈，因为我自己的认识也不一定是对的。那么这部电影就像那个介绍一样的，是一部看上去是非常老套的结构，老套的故事，老套的这个结局，但是为什么他会被授予这个戛纳电影节的二等奖？那肯定他有他内在的一些奥妙的东西。这种拿电影拿作品来进行这个新的世界观，新的价值观萌芽的搜索进行讨论，其实是中文系这个学生是必修的。我们那个时候就是指导我的那个陈寿竹教授经常是用作品来
提高你用这种方式来提高你的艺术的敏感度。所以我也想问诸位一下，这部电影大家都看了，到底是想说明思考的是个什么问题，是个什么东西，里边有没有新的世界观的萌芽？诸位，请诸位谈谈自己的想法。好的，我们汪教授把他的问题提出来了哈，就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那个链接里面的那个六号车厢，就是 compartment number six 哈，这个如果看了的话呢，请大家踊跃发言。随便说，因为我自己也不敢说我自己认识的对，不敢说，原因在哪儿？我在这个地方我还看不到这方面的研究文章，但是我的确感觉到有自己的思考，也就是说诸位通过这个来提高自己的敏感，艺术的敏感度，这作为中文系的师生和研究者和作者都是经常需要做的练习，这都是要，这应该是习惯于做这种练习。也希望诸位还做教授的，希望你们在课堂上也让你们的学生经常就一个作品来使他们提高他们的艺术敏感度，因为没有艺术敏感度的人最后写出来论文那就是那种大话，那种空话，那没意思的，对吧？那这部作品到底思考的是什么呢？那为什么人家对他的评价那么高呢？很老套，两个人一男一女啊，最后从不喜欢最后又爱上了。那这一类的小说太多了，电影也太多了。那到底是想说明什么呢？思考什么问题呢？诸位，哪一位随便聊啊，这个无所谓，因为我自己也不一定对的，我也不一定对的。忘了，我想试着说一下。哎，李松。我想这个电影，首先它就是这个两个主人公呢，它的背景是什么呢？应该是，时代背景应该是那个九十年代的时候，因为那个有一个手持摄像录像机，还有那个磁带哈，他交代了他时代背景应该是九十年代末嘛，然后那个这两个人的国家分别是一个来自芬兰的，还有一个来自俄罗斯的，应该是那就前苏联已经解体了哈。我就感觉就是一个是时代背景，一个是国家的背景嘛，因为芬兰是这个老牌的比较发达的资本主义国家哈，高度发达资本主义国家，然后俄罗斯是那会儿是刚刚前苏联解体，他们刚刚转型，然后这两个国家的人按理说他意识形态是有冲突的哈，但是为什么他俩最后能相爱呢？我就说这个我倒不一定说感觉我不能给他准确的说他价值观上有什么就是一种什么新的价值观，我这个不敢说，不好说，没看出来，但是看到一种进步哈，一种进步，就是说你通过这种开放哈，文化的融合，两个来自不同国家不同意识形态国家的人哈，最后也有可能相爱，当然他基于什么呢？他就基于说那种人性当中最质朴的一些，就是说可爱之处哈，比如说这个男士哈，他男主角他应该是一个工人哈，通过最开始一些小动作嘛，比如说那个把那个纸杯哗的一下一打开往下一拉，然后再喝酒都洒出来了哈，感觉这个人就文化程度应该比较低嘛，也比较粗鲁，然后他在经济上一看哈，他自始至终他没有在餐车里吃过饭，他就是在车厢里吃自己的那个火腿哈，那个什么他们叫肠哈，俄罗斯红肠吧，然后
然后他还就是说，然后女主角应该是就经济上就是比较好了哈。然后这个男主角你看哈，他应该唯一可以炫耀的两样东西吧，他知道自己比较贫乏，但是唯一可以炫耀两样东西，一个是他的手表，在大冬天里边，虽然在车厢里很暖和，但是穿着短袖，然后总是不时的摇一下他的那个什么，他的胳膊哈，然后就是把他的手表亮出来，还有他随身再有一个财产，就是被那个他那个芬兰同乡上车第一眼就盯上来的包哈，说哎你这包不错，他包他确实可能也比较感觉比较好一点吧，是他这唯一的两样值钱的财产。但其实咱们知道他那个包里边并没有什么钱，因为最后他为了庆祝他们两个旅程结束的时候，他说要喝酒嘛，其实的包里没有钱，最后把手表给当了哈。这些是他就说，但是女主角就比较有钱，因为说来自两个阶级，两个意识形态，然后就是他们有巨大的差异哈，但是他们都有共同点，就是这个女生虽然羞涩，但是她性格也非常质朴哈，比如然后这个男士也是，他就是说他很有爱，比如说他可以去爱一个老妇人，为他劈柴，去看他，陪他说话。然后就说他们基于人性最闪光的最闪光的地方，他们最后可能是当然在这个封闭的空间内容易产生爱情嘛，就是说也有短暂的相爱哈，不说他最后是不是一定会，这因为是一个开放的结局，但是就是这样，我就说看到就说作者是不是想说说这两种人，我们基于人性的这种人性的光辉哈，也可以走到一起，然后说通过文化的融合，因为俄罗斯是一个一直比较保守比较封闭的国家，跟我们国家一样哈，但是通过这种90年代他们解体以后，通过这种文化的融合，人类可以在最基本的那个在基于最质朴的，我刚才听您讲课，刚开始您也说到了，就是说有一些我们东西，人类所有的尊严啊什么，一直以一些非常质朴的，不一定是这个男士，哎，我上了什么大学什么，但是他有非常质朴的爱，人性的光辉，来自人性光辉的爱哈，所以说可能我就说，作者想说。我们通过这些文化的融合，通过文明的进步哈，我们人类就是还是说你看这个片中这个所有的环境都是一种非常严寒的，都是封闭的，可能你在那封闭的车厢，可能坐过软卧，坐咱们在东北坐过火车的人都能知道，那个车厢里的空气都是非常的污浊的哈。但是就像电影最后说，在一个开放的环境里，然后这个女主角最后有一道闪光照亮了她的脸哈，我就感觉这就是我们人类共同的希望和方向。我想说这些完了。你讲的非常好。你实际上讲到了一点 这一点是我个人觉得其实他思索的一个问题还是蛮大的，这个就是说我们知道人和人之间，因为这个男的女的主角芬兰人，不过你们可能不大注意这个影片有个特点，这个芬兰女的有没有名字啊？没有出现过。那个男的矿工有没有名字？没有。我看那个电影，这个电影是俄罗斯出的，那个俄罗斯的那个电影里边介绍演员没有这两男女的两个人的名字，只有这两个演员第一第二两个名字，第一个就是芬兰女人的，他们的名字没有角色，也就是说这两个芬兰女人也好和这个矿工也好，在电影里边是没有名字的，只有演员的名字。这个呢就说明什么呢，这个他这个其他的那些人他都演员的名字都没出来，就是表现这两个人，而这两个人实际上他是我个人的认识啊，他思索的问题蛮大的，大在哪儿呢？就是说
人和人之间其实是处在一个的确是很矛盾的状态，一个就是那个萨特讲的他人是地狱，这个只要是旁人不管是什么人对你来讲都是个地狱，因为他跟你好多东西是绝对不相同的，在一块儿 靠近了肯定就要出问题，就得有矛盾。同时他又出现了一个什么呢，这个两个人在一起又必然的要吸引到一块儿去，这就是非常非常矛盾的地方。一方面 是地狱，一方面他又孤独，孤独的时候他必须 要有人。那么在这两个过程 当中你讲的特别对的在哪儿，就是说人和人之间他又要交友，而这个 他本人这个芬兰女的实际上是真的在思考同性恋的问题。这个电影这个角度很新，它是通过这个人和人之间的这个接触之后它产生出来的怎么联系呢，它是先是出现的是性的感觉，然后他就思索这里边他一直在思索这个同性恋的问题。他一开头他的确是想逃避这个伊琳娜的这个 同性伴侣，他是想离开他，这是真的，而且他思索的很痛苦，不知道你们感觉没感觉到思索的非常痛苦，从头到尾一直在思索这个事儿。痛苦在哪儿，他最后都对那个男的矿工介绍自己的时候都承认我不是个好的女人，那就是说从自己的价值观上面他都否定了了，但是他又甩不开，因为他特别孤独，这就是人的一个很矛盾的存在，存在主义了，人的矛盾的存在就是孤独，他需要互相之间结成有联系，人又是个社会动物，但是一旦联系起来他就是个自卫，那没办法，他人就是地狱。所以他一方面想离开这个伊琳娜，但是他不停地一路上还给他打电话，又离不开他，他的角度是从这个上面，不知道大家意识没记，其实他就在思索这个同性恋这个问题。但是思索的结果是什么呢，我的看法是并不说明，这个是影片它是告诉我们这个同性恋实际上只能说和性或者说甚至可以说和情，但是不合理，原因就在于你看影片到了最后即使是两个人距离那么大，一个是 大学里边学习的这个进修的这么一个人，一个是个普通矿工，的确很粗鲁，但是只要互相之间就是你讲的那个都对对方拿出自己的真心来相爱，拿出这个相爱不一定是性爱，就是用真心来对待对方，距离再远也能够走到一块儿。而相反作为那个同性恋呢，我认为他实际上这不一定对啊，大家可以讨论，实际上他是思索的这个同性恋当中他有合理的地方，因此采取了一种宽容的态度，也就是说这里边他的写的好的地方是很多对话很多心理状态都是非常隐蔽的潜意识的，你要不注意他就没有了就过去了。比如举个例子，这个举个例子，你们看出来这个芬兰女的对那个矿工产生爱的感情的时候是哪一个动作开始，不是那个结尾，画头像吧，
对，你讲的对，你讲的对，你要注意这个细节。那个时候他的那个摄像机有没有丢？还没丢。他为什么那个时候要来画他？他当他看到他睡的时候，他感觉到这个是很美的形象，他要用笔把它画下来。实际上这是透露出他内心的爱已经开始有了。而那个矿工看到那张纸，他说他也想画，但是画了之后他说我不会画，一下撕了走了。其实也是他对他的爱，这种爱带着一种自卑，但是他当他意识到了这个，他为什么想画，说明他心里边对他已经产生了很强烈的印象了。但是他觉得不会画，觉得自己很低人一等，所以他非常生气，哗啦一下子，其实都是一种潜意识。因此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个人的看法，他其实有了一些新的萌芽。这个新的萌芽就是说，实际上大家都知道西方现在这个同性恋已经搞得，特别在美国已经搞得相当厉害了，相当厉害了，这个已经相当出格了，对吧？我有时候也在想，怎么会出现这样一种情况呢？这里面就有认识上的一种偏差。那个应该讲，像这种同性的爱并不稀奇，女性会出现，男性也有。举个例子，贾宝玉就有一个对象吗？是谁啊？秦钟。秦钟也算是，更主要的是交换汉金的那个蒋玉菡，唱戏的。哎，对，为了他挨打，对不对？实际上这个是人类是一个怎么说呢，有点合情的东西。在这个电影里边很，实际上他就在思考的比较深，这就是为什么人家给他讲，因为他已经思考的比较深了。因此那里边的对话也是非常精炼到极点，每一句话都给你指示出了一个主人公的心理的一个驱动力在哪，对吧？比如说到他那一家，到幽灵那一家里边跟那个老夫，我个人的看法好像不是那个，而实际上幽灵就是他的儿子和他的妈，我可能看错了，但是你们再仔细看，我看了几遍，实际上特别他这个妈讲的，为什么他要写到这个呢？他很巧妙地告诉我们，因为他跟那个芬兰女人刚好两人相处的是两个对立的位置，一个是从莫斯科到这个曼特斯克，一个是家就在这儿，就在这个地方。那么他是从莫斯科回去，他们两个是等于是实际上距离是这么远的，因此他在回家的路上，回到这个路上就顺便就回了一趟家，那个家就在他那个港口的前面的一站。那么实际上他就告诉大家，这一家人，这个矿工他也是单身，只有个儿子，因此他跟他的这种爱是合理的，而且是合理也合情的。那么整个这个电影最大的特点就是他的心理的描画可以说是细的极点，语言的那个对话可以说也是精炼到了极点。你比如说一开头大家不知道看懂没看懂，那个一开头他进去，这个芬兰女的到了，好多人在那儿谈话，那个是个什么大家知道不知道？那个是个文艺沙龙，那个文艺沙龙这个开始其实是揭示当时的社会生活，就是相当深，
可能大家对俄罗斯的情况、苏联的情况不清楚。苏联跟我们国家距离一个很远的一个特点是什么呢？即使在列宁的那个时代，他的知识分子尽管可以整肃得很厉害，但是知识分子地位还是相当高的，他们文艺沙龙是可以说是一个非常传统的东西，在那里面可以很自由的谈话，这个在中国是不具备的。而事实上正是这个文艺沙龙以及知识分子的这些聚集在一起，最后形成了这个整个前苏联瓦解的社会力量，就是这一批知识分子。所以他一开头用了文艺沙龙，你讲的是实际上很对，也就是他是前苏联解体，实际上新的那些思想都开始萌动的时候。那么为什么他要写这个芬兰女的，他不写个别的女的呢？原因大家可能都没仔细想，那个岩画实际上的地理位置就在芬兰的北边，跟它距离近的不得了，就是芬兰国土，顶多也就是一二百公里就到了。他这样写，实际上就是说芬兰的这个女性，这个女人，她照理说万里迢迢的跑过去去看岩画，她只不过是回到自己的祖先的地方。所以我有时候看他这个电影处理的很细，细到什么程度，你看啊，当他看完那个岩画之后，这个芬兰女的眼睛就开始往海上看，那个海是什么海呢？就是北冰洋啊，前面就是北极啊，望过去灰蒙蒙的一片。人们看到这个，他的这个眼光马上就可以意识到一个什么，实际上他就说明了什么呢？他是回他自己的祖籍地，一万多年以前的岩画就是他的祖籍的人在就在这儿，他是等于是一个回归，只不过他这个过程当中地轴是在变化了，整个变了，从夏天到了冬天严冬，但是他们这个人性没有变。大家可能没注意，我也仔细去看了一下那个岩画的那个本子，岩画里边的确有同性的东西，所以那个老的女人，我说可能就是她的妈妈，那个尤里就是她的儿子。因为你们知道这个男演员的真名就是尤里，那个男孩，因为俄罗斯的名字他有个特点，他要把他的父亲名字要带在中间的，那么 Yuri 就是，那么他把他这么一写，也就是说那个他的那个老的女人讲了一句话，就是什么呢？只要自己心里边愿意的，你就去这么去过啊，他听从自己的内心很幸福。实际上就是说你一直在思考这个同性恋对不对，认为自己是个坏女人，其实大可不必。因为古人，你们看看那个岩画里边，那个两个女的都是赤身裸体，你可以看到他们两个都有乳房啊，都暴露在外面。那他认为这个我们人类实际上就是像古人是释放天性的，就按这种方式就可以，你可以不要去谴责自己，你愿意怎么弄可以，但是你实际上不合理，你见到异性是真正的这个真正的爱情，而跟那个伊琳呢，那种不是真正的，你可以有一些接触等等等等，甚至一些那种性的行为也都是假的，
所以我认为他是用这个角度来思考这个问题，不知道我讲的对不对。因为这个教授，我想说他那个说我不是一个好女人的时候，他的前一句话他说，我发现我出来，我离开他之后，我并没有想念他，我只是想念他看我的样子。对呀、啊，他是这样说的。对，然后他说我是不是不是一个好女人？他不是这样说的吗？对，我感觉他，他心里边其实很矛盾，看出来他讲不是好女人，因为他前面一直那个男的问他你的男朋友，他说他是个教授，男的。他一直回避这个问题，就说明他对这件事他是持否定态度的，持否定，但是他又禁不住自己内心里边那种冲动。这种冲动我认为在人性当中有这个东西，因为很简单，男性身上有雌性激素，女性身上有雄性激素，这个东西有一定的生理的那个，但是他不能结果。我认为他是从这个角度来思索，可能啊，我这个话说的不对，可能他就是使得这个男女性爱的问题上预示了下边会有一些新的变革。因为这个事情怎么说呢，因为现在大家都知道男性也有大量的剩男，女性也有大量的剩男，不要认为仅仅是中国有，全世界的共同问题，我这才知道真的是共同问题。这个现在剩男剩女多得不得了，特别是这个网络社会出来之后，人变得更加孤独，跟那个原始人不一样。原始人大家为什么他很高高兴兴的在一起，他是为了劳动啊，共同，他不能分开，他一个人他战胜不了那个野兽啊，那么都是合作在一块。当你进入了这个网络的社会，人完全可以孤独，但是人心里边的孤独就非常非常的难熬。那怎么办？他可能已经预示到一个性爱的问题可能会有大的变革，但是这个变革不是那个不合理的，而是一种宽容的这种情况。特别是人类的寿命越来越长，你非得按照原来的那个一夫一妻的那么把捆绑，可能未必是个好办法，而且也做不到。他可能展示出了这么一点曙光，我讲的对不对不知道，请诸位批评。汪先生，哎，我讲几句啊，谢谢啊。感谢您今天给我们开了那么好的讲座，讲清了一些基本的那个常识问题，特别是文学是做什么的。那么关于看这个电影呢，我有一个看法啊，我就说这个作者啊，或者这个导演啊，是探索了一个这样的问题，就是说从同性恋又转变成异性恋了。哎，对，有这样的一个趋向。就说原来是从同性恋他们俩，然后他出去了旅行以后，哎，又产生跟那个异性擦出了火花，那么是不是同性恋这个世界上也有又转变到异性恋这样一个过程，有这样一个倾向？对啊，实际上他就说明这个异性它是合理的呀，是啊，既合情也合理，而同性当中有些可以宽容的地方，这个我觉得不一定像国内那样看到别人同性恋就怎么样，就应该像那个老的那个女的，我认为是她的妈妈。对，要听从你心里讲的是吧？对，你心里想的就做这些，心里想这个，大家也不要觉得这个事儿就怎么很不要脸的，这全是中国人的属于野蛮的那种观念。嗯 嗯。对吧，我这是我个人看法。但这个是一个世俗的观念，要改变是很困难的。特别是在我们，对对对，像我们这样年龄大的那个人里，如果你的子女是同性恋的话，总有点不大舒服。这个观念
这个观念是很比较难改变的，是不是？对对对。那么另外呢，我就看到一个，就是说，不要以貌取人，就是说这个矿工啊，这个矿工看起来粗鲁，很粗鲁，没有这文化很低，但是他却有一颗善良的心，他带这个女孩去他家里，让他有感受一下他家里的那个温暖，同时他要去那个看岩画。人家处处刁难他，不让他去看，又是他开了车找了后门带他去看烟花，就是我觉得就是小人物反而有一颗善良的心。对，你这话讲对，讲的对。实际上人和人之间的交往，文化也不是最大的距离，性格也不是最大的距离，而是一颗心放在人家身上，急人所难，你真正做到这一点，爱情的火花就能够出来。我觉得他是想说明这样一点。其实我里面看到还就是后来他的摄像机被他的同胞给偷掉了，是吧？对，这个对这个被他被那个彪悍，彪悍就是那个就是对就是俄罗斯人，就是进来他带着吉他的那个人。不，带吉他是俄罗斯的，芬兰，他是芬兰老乡，是他的老乡。啊，是他老乡，对对对对对，所以说老乡的他帮了老乡，做了好人，反而那个遇到倒霉的事了。哎，对对对。那么一看起来呢，看到一个粗鲁的人，一看是觉得很不好的，他想换位置，对对对，换多给点钱去换到其他铺位，结果呢没成，哎，后来反而到两个人好起来了，是不是啊？所以他就用通过一个不可能的矛盾的那个状况，把他解释清楚了。你这个我记得这个电影蛮有趣的，写得很细，是的，非常细腻。那么有的人可能会说，这个从同性这个上面来思考啊，讲性爱的问题，它能使得人和人之间擦出火花来，那这个讲性爱的那就只讲，就是何必搞得那么曲里拐弯呢？那如果是太直的话，那最好的，比如举个例子，我看到我们这个有一个标语，什么现在不是要求这个每一个人要怀三胎了嘛，对吧？啊，我看到那个标语，我当时也笑了。然后村支书的任务就是让每个妇女怀上三个娃，我这个大标语贴出来，我觉得这个村支书要累死了。这个那很粗啊，但是实际上文学它不能搞这个东西，它必须是情感感情化的，必须是非常细腻的，这样它才能感动人，它才能那个，不能用这种用很粗的办法来写的话，那这个是就不是文学了，所以它这个是个很好的一个文学作品。而且他选的演员吧还都长得很一般般。哎，对对对对对，这也是他的特色，可以吧？哎，但是有一点我跟你不是很同意，这个矿工你不要认为他丑，矿工五官可以的，我觉得那个矿工睡下去的时候，那个的确是那个这个立秋女士她讲的很对，她很敏感，的确那是她爱的一个火花出来了。因为他欣赏他的那个睡下的那个姿势，哪怕他可以用那个摄像机去摄像，他也用画把他内心的那种感情弄出来。如果他当时就去找他的那个摄像头的话，摄像机的话，那可能还不会被偷掉，因为那个床上是那个廖哈就睡在他的床铺上，对吧？实际上就顺手就从那儿顺掉了。他如果去找那个，反而他没去找，他实际上心里边有感情。而那个男的话，那个男的像你仔细看，我别的不了解，可能在女性的眼光看起来还挺美的，我懂吧？这的确这个性的吸引，异性的吸引是说不清楚的，好多东西我们同性的有时候理解不了好多东西。但是我们同样的，你说像那个贾宝玉对那个
蒋玉菡，那他的那个东西我们也能够理解一点儿，正好像就是女性也喜欢欣赏美丽的女性，男性有时候也喜欢漂亮的英俊的男性一样。那梅兰芳不也是有很多啊？对呀、啊、对呀、啊，所以他这是个合情的。我说这个合情对不对，我这个词对不对我不敢说，至少是合性，合乎你的性心理的，但是不合理，因为它违背了这个生物学大自然的一个上帝创造的一个原则。因为生物男女在一起，雌雄在一起，你的任务就是繁育下一代，你如果不能繁育下一代，你他这个上帝不支持就这么一个问题。王教授，我也看了您推荐的这部电影哈，我觉得这个电影也挺有意思，我也是只看了一遍哈，而且呢没有像您那样反复看，也没有做很深的思考哈，就是我看了一遍之后我就留下一个印象，我觉得如果用英文来概括的话呢，就是我觉得这个电影让我留下的印象就是 Lost and Found， 用中文来讲就是一个失去和找寻的这样一个说是一个主题也可以吧，或是一个线索也行，好吧。那他失去的是什么呢？我觉得从开头来讲，他失去了他的是同性的恋人哈，那个女的，他的失去了他同性恋人，他也失去了他过去的那个孤独啊，然后呢这个也算是失去了他的过去，因为我觉得那个录像机被偷了，被顺走了，就丢失了。我觉得可能有一个隐藏的含义，就是他跟过去告别。因为他虽然在火车上，他也不停地把那个录像机拿出来看，在回味他离开莫斯科，离开他那个同性恋人之前所留下的那些瞬间，所录下来的那些瞬间，他反复在看，也就是他一直在回味他的过去。那么现在这个录像机被顺走了，他没了，就没得看了，所以我觉得这可能就一种暗示，就是说他跟过去 say goodbye 哈，就是已经 lost 了啊，就是过去的那些东西，已经无论是美好的还是遗憾的还是怎样，都已经跟他告别了，就是失去了。还有呢，失去什么东西呢？就是他的同性恋人原本是打算跟他一起去的，后来呢因为找个理由说不去了，去不了了啊，那我觉得可能这个就意味着说，这个原本的这个同性恋人不愿意跟他同行，不愿意陪着他去看那个岩画，也就是说不想再不论上实际行动还是精神上给他进一步的支持，所以他失去的是这个他的应该说是同性恋人的支持理解或者契合或者怎样啊，就失去这些东西，这是我对他失去的一个理解。那么第二个词就是找寻，他找到了什么东西哈，就像您说的哈，他找到，很显然我们看到就是他最后那个岩画，我们没有具体看到他是不是真的找到了，但是从他那个后面他的开心他的快乐，一个人在那个大的冰块上面是吧，在那个那种应该算是放飞自我的那种感觉，他应该是找到了他想要的东西，找到了，找到了，对，心理上一个满足，对，就是在当地就是实地的拍摄，对，岩画就是在那块岩石上的，对，我们相信他找到，因为他那个内心的那种满足感，就是在最后的心灵放飞的时候，我们已经意识到他那种快乐哈，一种满足，所以我们相信他找到了。那个这找到，我觉得就是他找到了第一，他梦想中他要去看的，去岩画，那个岩画是真正这是一个实际的东西哈。还有，其实这是一个向往，因为那个岩画是他所向往的，他想看的，他偶尔看那个东西，他觉得这个东西很。他虽然不知道他是什么东西，但是他很想去看哈，就是内心里一个向往，所以他去找寻这个向往的东西，这是他找到的第一个东西哈，就是岩画他的向往的所在。第二个他找到的东西，就是前面我们讲了他丢失的，他失去的是他的同性的恋人，但他找到的是异性的。我同意您说的这个同性之爱，就像您说的是假的，异性之爱才是真的哈，就是合人性的，对吧？
啊，合情合理。当然我们不是说同性恋不好，不是这个意思，没有那个意思，只是说从人本身的天性来看哈，他最后找到了这个同工哈，应该属于异性之间的这种，无论是肉体上的、心灵上的、精神上的哈，这种吸引哈。就像您说的，他那种对这个矿工的那种心理的萌动，或者说那个异性的吸引力的萌动，就从他画那一幅睡像开始，对吧？确实是，我同意您的，因为他就是在那一瞬间，他那个睡像把他内心里面的某个东西点醒了。对 对, 对啊，然后他就被他吸引，他就去把它画出来，啊，就是把他内心中最柔软的那个部分拨动了。好，波动了，所以他的爱情或者他的爱意由此滋生。我同意这个契合点哈，这个点，他找到什么东西呢？就是他找到的这个，刚才讲的他的岩画也好，他向往的东西也好，虽然有困难有险阻，因为他去不了哈，最后他在一个绝望的时候，诶，这个矿工来了啊，就是关键的时候给他同行，跟他同行哈，支持他，所以他找到的是同行者、支持者，无论是实际行动还是心灵上的哈，就给他一个支持。虽然这两个人，就刚才我们顾瑞也讲了哈，就他们起点其实根本就不一样，来自不同的层面哈，一个是矿工，没什么文化哈，就是在我们普通人眼里，这个人很粗鲁，没什么教养哈，没什么学识啊，他们可能不在同一个层面，在我们世俗的眼光中，他不在同一个层面里，起点是不同的这两个人，但是一个两个起点不同的人却愿意一起同行，啊，一同达到那个目的地，啊，到达那个终点。虽然这个矿工他不一定真的理解这个芬兰女孩子为什么要去看这个岩画，他也不知道岩画是什么东西，但是他愿意支持他，愿意同行，当他遇到困难遇到险阻的时候，他愿意站出来，啊，给他支持，助他一臂之力，让他去实现他的或者说是一个目标吧，一个理想，或者说去找到他向往的东西，给他一个实际的支持。那跟他的这个前面那个同性恋人，两个人本来约好了去看这个演化，去找这个演化，但是呢他们而且起点非常相似，啊，或者说相同，那么这两个人，但是前面那个人不跟他同行，不愿意跟他去同行，也就是实际上造成了一个不支持，啊，不配合不理解，所以这个两种东西，啊，我觉得这个故事的线索也好，或者说是他的主题也好，应该是在失去与找寻之间，就是你失去的东西去怎么去找回，啊，那么你可能失去了这个，但是你找到了这个，啊，所以我觉得可以用这个词，英文是 lost and found， 那么中文就是失去与找寻，这是我的理解对这个电影。你这个理解非常好，谢谢您。我发现 你这个艺术敏感 蛮细的，谢谢王教授。我也只是抛砖引玉，跟大家分享我的一些，因为我只看了一遍，而且是晚上很累的时候看的，也没有没有很认真看。有没有想过这个他为什么要看岩画，那么固执的，其实就跟他的那个对同性恋的那个反思有关系。他反思的，我观察的是他反思的很痛苦。为什么要看那个岩画？他就是想看他的祖先对这个问题怎么看的，因为这个是人的天性。等到那儿看了之后，为什么他释然了，他高兴了？原因他那个上面看到的是那个女的也是赤身裸体的在一起，但是也没什么这个别人什么那种，很自然，非常自然，他开始懂得了自己困惑的问题，就是这件事情不是什么了不起的事儿。我该爱的是，如果是爱的是异性，我还是异性，不等于我现在就不同意我们现在这个西方，包括美国的现在什么确定每一个人的性取向。实际上，你说他的性取向就是异性吗？
我不认为是这样。这个他实际上还是异性啊，他的那个性取向，你说他就是同性，就能给他确定他是一个同性的。我认为现在美国这个搞得相当那个，搞到什么程度，就是说你自己说我是双性恋，我就讲我是双性恋，那么你就有这个法律地位。因此你作为一个虽然是个男人，但是我说我自己也是女性，我自认为我就是女性，那么我也可以上女厕所。那这个事儿，我认为关键是美国做的错的地方是什么，他把这个边界一起破坏掉了。你这个异性恋也好，同性恋也好，你可以很宽容的，这个社会很宽容很文明，你可以不在这个上面去议论了，这个可以宽容的。但是你过来借了，你跑到女厕所，一个大男人满脸的这个豆腮胡子，你说我是女的，我就是法律上的承认过界了，这个就是西方的这个左派犯的错误。我觉得现在就是这个问题，搞得社会乱得一塌糊涂。每次同性恋这个大游行，这个墨尔本也有过，对吧？那个同性恋大游行啊，那个我有时候一看，那两个男的都是大胡子，这种情况要叫我是受不了，对不对？但是你要是说他们就是非常的反常，你歧视他，那是根本不需要的。你得承认这个有合情合理的地方，但是合情的地方，但是过界的，我认为是不对。现在这个美国乱就乱在这个地方，所以造成他，特别是他的左派，他的左派现在闹的好多地方都过界了。其实所有的正确的东西都有个界限，所以上帝是反对同性恋的，但是我们这个当中不一定就说他们就一定就叫做同性恋，或者他的性取向就是同性。我觉得如果法律上给他定这个，你就把他宽容的就完了，你何必搞得又是定下来这个定那个，底下好多事儿很难定，非常难定的这个东西。我来发表一点意见哈，这个，今天我正好有点空，也看了一遍那个六号车厢，我就先讲电视剧和电影。这个电影它是精选了，它的内容是经过精选的，它的主题就是差别非常大的人群当中找到了人性的共同点。比如说一个搞考古的啊，一个这个比较高的白领的啊，和一个矿工，这两个阶层当中啊，已经包括了千千万万的人了吧，各种各样的人呢，他们的区别是非常大的。他写同性恋，这个同性恋其实也是来描写他们之间的差别啊。这个刚才大家比较细节的分析了同性恋异性恋，但是呢这样差别，像天大差别的这两种人他们当中的共同点，最终啊产生了爱。这个爱说老师就是说王老师刚才说的这个人性之间共同点，他们从不喜欢到喜欢就是一个共同的兴趣，因为快到了目的地了呀，他们态度改变呢是在餐厅里态度明显改变的，产生爱意是由同情到产生爱意的。他那个同情就是因为他的摄像机被偷，这个女的她哭了，这个挑动了这个矿工的心弦呀，
人从同情到爱情，对吧？那这个爱情是不是爱情也很难说，反正他们能走到一起。这些情节是我们当中生活当中是经常遇到的，但是呢他写呢他能来表现他们主题的，怎么看起来是很随意，其实他是经过精选的。这个男子他的人性的闪光点就是在那一瞬间，这是我的感觉啊，时间快到了要赶快回去坐车了，在这个时候他在贴纸。好，今天是我确诊新冠啊，是吧？这个我就感觉到这个男的非常高尚，对啊，他说不是他的母亲，比母亲还好。那个王老师的意思呢，还是他的母亲，啊，不管是不是他的母亲，他这个人类之爱体现的到位，啊，这两个人最终都得到了我的尊重。一开始真的是没有想到，这是我的个人这个心情的改变，啊，同时呢，我也觉得。啊，所有的一切，所有的描写，他的情节的选取，为他的主题服务的非常好。因为电影它的篇幅有限嘛，不像电视剧，对吧？这个从天差地别的人和背景当中来找到了人性的共同点，这是我的总结。非常好。非常好。实际上有时候可能会觉得，你看这个里边情节会不会有个不合理啊，你仔细想想非常合理。从这个一开始两个人距离那么大，这个矿工说你是不是来卖淫的，两人就开始就对立起来了，怎么可能会产生爱呢？当然这个电影也不一定想说明他们两人将来就一定是走到一块，不一定，因为这个距离的确远，硬捏在一块未必是很幸福的，但是至少他很合理的，他揭示了这么一个人和人之间由不大喜欢到最后产生爱的情愫，这么一个人性的这个转折非常真实。为什么呢？有一句话，当异性两个人距离到一定的近的情况之下，他就必然触发出那种性的感觉。这两个人挤在那么小的一个房间，要挤好多天了，因为这个电影当然不可能写那么多天，这一路走，而且他这个俄罗斯的这个火车的效率很低，特别慢，那个要走多少天，而且还得下来过一夜，那这个过程当中，两个一男一女就距离那么近，他必然产生出一种性的火花，因此他的这种心理转折很自然，让人觉得他的确是所有的情节所有的对话都是精心设计的，每一句话包括一开头那个文艺沙龙里边那个每个人都是部分的人，只能认识接触部分的别人，这句话就已经说明了什么呢？就是你自己并不了解你自己，实际上就暗示这个芬兰女的，你自己认为自己是个同性恋者，但是未必你就理解自己，因为你接触自己的也是部分，你接触别人也是部分，他就把这个已经解释清楚了，他的心理动机啊。那么他到那边去看岩画，的确是想很痛苦的，他要摆脱这个思考自己不好的女人，我怎么到底对不对，我就是要看看原始人是怎么样的对这个同性的感觉。那一看到那个话，诸位可以到网上查一查，那的确有那种话，一看到那个话释然了。为什么呢？他们很自然，同性的在一起也很自然，和异性的也很自然，都是赤身裸体，非常自然，那这个时候就可以了，无所谓啊。但是事实上我看电影的结束不让你们觉得怎么样，他也仅仅是说明两个是有了一种爱的火花，那爱还真的蛮单纯的，
但是未必走到一块儿，所以最后是用廖哈的，用一个他妈的变成我爱你开了个玩笑，使得整个这个作品最后用个幽默的这么一句话结尾了，结尾的也非常好，也就是这么一段情感的，你们讲的对的，寻找获得等等都是很好的，很对的，但是毕竟这段人性的刻画给我们得到了一些新的启示，至少我对将来的看到的同性恋我就觉得很宽容。我同时 还看了另外一个片子，也是讲两个，一个俄罗斯女的跟另外一个别的民族的一个女的，两个人有个同性恋， 那段对话很有意思，那个俄罗斯的女的 也很漂亮，她就讲了一句话，她说我是等于他们两个是同性恋，她说我呢只欣赏就是跟那个别的女的，她如果是长得像柔柔软软的像一个像小肉团，我就跟她能在一块儿，可是如果不是这样浑身都是骨头的，我受不了，我就不愿意。这个实际上就讲人身体它有性里面它有一些很微妙的东西，这也就是现在好多女孩喜欢抱着猫抱着狗睡觉，就是因为有这样一种冲动，对吧？所以实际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她这个芬兰女的到底她的专业是什么呀？是考古啊，还是什么呀？有没有注意？他应该不是考古，他一开始就说他是学文学的，对，所以啊，为什么讲考古？我就刚才他为什么讲考古，是他内心里特别想去看这个岩画，然后他那也是他芬兰家乡的一个骄傲，应该是。所以我刚才就是很奇怪。为什么去跑到那么老远去看那个东西？人家不知道他内心里面是想解开这个很痛苦的一个结。我就是看原始人对这个东西怎么看。有一个前后呼应的，就是说这个电影就是说特别多的细节，我同意王教授说的细节特别多。我现在想起来了，他其实有一个教授。一个男教授在那儿说，你只有通过历史才能认识到我们现在。对。然后这个女孩，我就刚才很同意前面那位发言的女士哈，她说这个是这个线索哈，她其实这个电影的发展的线索是一个找寻的线索哈，也可以说哈，她是从懵懂哈到找到了真正的自己，因为她比如说她其实并不是考古的，他刚才也是说学语言的，然后他到最后在这个找寻，他其实就是像汪教授说，他在最后他是找到了自己，然后他释然了，他找到了自己是什么呢？就是说我也是一个很自然的人，我也不必去谴责我自己，应该是这个意思，就是说他前面那句话啊，就是为了他后边，然后他就说然后就汪教授说的这个同性恋的问题，我刚开始并没有看到这么深哈、啊，就是通过这次您的讲座发觉，您就是说非常同意您说的，可能他是讲了一个这个，就是因为现在说你文学如果没有批判现实的意义哈、啊，就是说只能停留在一般的认知的。那个应该是没有多少价值的，只有超前。那么现在西方就是这个极左啊，极左思想就是说什么政治正确嘛哈，就是说总是说政治正确，所以说对这个同性恋给予了极大的宽容哈。这个电影并不是说他批判同性恋，但是他找到了一个人与人之间可能是更接近我们
自己更接近我们本源，更接近上帝造我们的时候的样子是什么样的。就是说他通过这个找寻岩画是一个线索，但最后他找到了自己。然后他就是说这个电影的真的这个批判的这个价值观，说有一个更先进的价值观，或者说他更高级的一个比我们高于我们常人的认识，就是说同性恋不管它对与不对哈，可能并不像现在这样西方值得你去给他去追捧啊，或者说是特别给他定义啊，去给他概念，就是说你可以去可以去给他放下哈，可以放下，然后说真正的像这个女孩最后说释然嘛，就是说不必为自己那些说原始可能也有，就是说像女人的男人里边也是女人，女人的身体里边也可能也有一点男的，但是这个并不是我们最真实的一面，最真实里面我感觉上帝造我们的时候还是把我们分成了两性，这个女孩最后通过这个找寻，深层次的找寻，我觉得她是找到了自己。尤其是哈，还有个前后呼应的，就是刚开始这个女孩其实一开始就给这个女孩特写了，就是面部特写，她从那个卫生间出来的时候就很茫然，然后到那个沙龙里边她也很茫然很拘谨，包括她这个女同性恋者那个女教授跟她跳舞，她那个脸上的笑都是非常非常被动的，非常不自然，就内心里边一直应该是有些纠结和挣扎，然后但是到最后其实她并不是看了岩画之后，这个女的有一个非常大的前后呼应，就是说她的微笑是从哪开始的，她的微笑是从那个旅馆的台阶上下来看见廖哈在那坐着的时候，就是啊，还没看见他就想廖哈来找我了，从那会儿开始他那个是嘴角他就挂着微笑，这是这个女主角第一次在这个电影里边出现笑意，就是那个镜头，然后最后就是找到了岩画，那一就是找到了岩画，像那个王教授说，然后他看向北极圈的大海，灰蒙蒙的大海，但是没有一点亮光，但是你从他那个平静的表情，从他一个放松的表情，那种浅浅的笑，就能感觉到他释然了，然后最后就是跟廖哈在雪地里边那种大笑，那种狂喜，那种发现了自己哈，就是说也发现了真理那种狂喜吧，我就感觉这个前后呼应的特别好，这个电影满满的都是细节，我觉得我最后今天这个很有收获，就在王教授的带领下，就是确实这个电影应该是批判现实的啊，我就想说这些。你观察也很细。对，都是细节，你们都有艺术敏感，都很好然后还不停的要做这种训练，对，是，对，刚才这位女士能够告诉我们你的这个名字吗？因为你这个显示的只是 iPhone， 我们也看不到你的名字，也看不到你的脸。疫情在家，疫情在家，这个脸就不要看了。那名字是那个Maturi，怎样写？岩木山啊，岩木山，Maturi，严格的严，岩是岩石的岩，木是木头的木，山是山的山。我就感觉我虽然是一个女的，我也需要男性的一些力量，所以全是这样。我是那 Grace 的朋友。哦 ，Grace 朋友 ，OK， cool。啊 ，Grace， 对对对，那 Grace 今天有来没？啊我没有看到 Grace 来，好像。谢谢你木山，你第一你看的电影看得很仔细哈，第二呢你这个分析的也挺细致的啊，而且很到位很准哈，就是我感觉你的这个比较敏锐，能够抓住这个电影中很多细节，然后进行把它整合在一起，得出了一些看法，我觉得挺好的。没有人家汪教授那个高度，我只觉得这次特别值得，然后刚才姐姐您也说那这个线索，我觉得也是启发了我，然后就把说了，然后就前后这么一串起来哈，感觉真的是啊，太有收获了，并没有想到那么深，刚开始并没有想到那么深。其实还有一个情节我们漏掉了，就是其实一开始的时候这个女的她是跟这个男的起了冲突以后，她是想下车走的，
想换车的，但是他没有换成功，他又无奈的回来了。他是有这样一个情节在的。对对对，是。他已经多次想分开，嗯，但是很无奈。那个男的他自己这样表现真好。实际上他对男的看法的转变就是他打电话，那个别人不给他打，结果那个男的过来呱呱，这个男的粗归粗，但是这个人是见人他同理心同情心非常好，这个人很仗义，而且他那个瞬间他感受到了那个男性的力量，因为那个陌生的男的又拍窗户又吼他，他感觉到害怕，然后这个男的上来很强硬的保护他，从那刻就是说就是感受到了男性的力量嘛。哎，对了，那个也是一个转变，转变整个一下子就开始有好感了。他是我还发现里面有一个情节也蛮感人的，就是他要向、他由于一开始不喜欢这个男的嘛，他想换那个车厢，然后他跑到列车办公室塞了点钱给他，结果那个俄罗斯的列车长不收他钱，没有要他钱。哎呀，这又给我感觉啊，他们还是蛮廉洁的。这个事情发生在大国的小镇小乡里，这点钱肯定拿走了，对吧？给你换个座位很容易的事情。哎，我给我感觉俄罗斯的整体公民素质还是可以的。那从这个小的一点有看到一个大的那个亮点，我觉得这个也蛮受感动的。俄罗斯的这就是文学的力量，因为俄罗斯十九世纪开始出现了这个大量的文学家和音乐家，而且震动了整个世界，这就说明这个好的文学它不是无用的东西，不是无用之用，而是整个它对人的对民族那影响深远的。我们每一个从事文学的人真的应该手里边高举起手里边这个火光，既照亮别人也照亮自己。这就是文学是干嘛的，这就是我的看法。是，对吧？其实很重要，很重要，特别这个俄乌战争，让我真的是一方面很感动，一方面真的非常痛恨，特别是看到国人当中就已经开始卖这个，准备卖这个乌克兰的美女，我真是说老实话，恨不得给他们两个耳光，真的叫我真是觉得很惭愧，很惭愧。是，也因为我们当代好多文学，也就是没有好多文人并没有风骨，没有自己的骨气，就还是停留在宋盛阶段，宋盛化迎合，大部分是这样。嗯，对。所以为什么我说这个季鸿真那个讲的很透了？那的确十年文革你谈不到什么文明。其中这个张颐和又写了一篇文章，他就是说从文革开始中国就进入了一个神权合一的这么一个政权。这个神权合一在西方呢就是最黑暗的中世纪了。所以从文明的尺度来讲，那是可以说反动的不得了了，野蛮的不得了了已经。我们没有这种自觉，也没有作家举起自己的灯把这个事儿来照亮，但是总算有这么一些作品出现了。女性我们得向你们学，真的是了不起。王老师好。哎，王老师。哎哎，我是刘丽霞。哎，王老师。哦，刘丽霞来了。啊，我一直听着呢，我开会前我就听着呢，我也简单的回应两句了，王老师，因为好长时间也没见你了，今天看到你这个精神还是非常好啊，
思路也很清晰、啊一直在读书，一直在思考，也是我们这个做学生的榜样。刚才王老师向我学啊，我到现在没有三高、啊、没有伤病、哦、也没癌症。哎呦，太羡慕了。这个刚才我在别的上面，主要是我一个有个锻炼的习惯，另外我心态放得非常平和。嗯，是是是，这很重要，肯定也很有理解。刚才汪老师谈了很多文学的这个话题哈，我这个作为听众简单的回应两句。最近我也是向汪老师学习啊，这个搞科研之余也开始搞点创作，汪老师。好事啊，好事，好事，好事。开始写一点小说哈。等着哪天出这个小集子以后，我给你看一下。所以也是对这个文学多少有一点体会。这个王老师谈了很多文学的作用啊，文学是什么？就我个人来讲，我想文学它肯定是关乎生命的啊。这个有人说文学是生命的学问哈、啊，我也是很认同这句话。就是。那么文学也让我们这个对这个生活有一种重构的这样的一种能力，就是帮助我们更好的去理解这个世界，更好的去解释这个世界。具体到刚才大家讨论的这个电影哈，我没有仔细看，因为最近这个学校的事情太多了，就是刚才也浏览了一下，嗯。大家谈的都非常的好啊，给我有很多的启发。我就这个补充一点哈、啊，就是在这个电影当中给我一个比较深刻的印象，就是这个列车，啊，就是这个列车的这个印象。那么就是因为我想这个时间呢它是无形的，但是在这个电影当中这种无形的时间它外化为一辆火车，这个火车它。刚才汪老师说是俄罗斯的这种慢火车哈、啊，它其实是让我们通过这个火车来体味时间的这种流动，时间的这种流逝。另外就是人在这个火车上啊，一个是就是说我们在经历这个时间的流逝，来经历生命的这个流动。另外我也想，人在这个火车上，它是一个这个旅客的一个状态。在咱们中国啊，这个古诗十九首里面，我非常喜欢的一句话就是“人生天地间，忽如远行客”。另外，在西方的文学作品，特别是这个圣经里面，也多次提到，人在这个世界上是一个客旅，是一个寄居的，它是一个旅客的状态。所以，我想这个电影，那么它非常好的用了这样一个旅行的啊这样的一个线索。来体会人的一个生命的成长。那么当然刚才有好几位老师都谈到，就是在这个旅行当中啊，那么人的一个不断的失去，不断的寻找啊，不断的找寻，这个确实是我觉得很好的一个主题。另外就是我想在时间的流逝当中。我们自己本身是一个寄居的，是一个客旅。另外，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也不断的遇到那些我们生命当中的那些过客，就是这些过客会帮助我们更好的去认识我们自己。我们曾经熟悉的一些人，比如说这个女主角她以前的那个女友，那么是她曾经的一个熟悉人，但是这个熟悉人在随着时间的流逝。他慢慢的成为他的一个陌生人，而他在这个旅途当中，那么以前的那些陌生人可能会因为这种内心的交集有了一种互相的深度的一种交流，会成为他生命当中的一个熟悉者。所以就是在我们一生当中我们透过这样一些跟我们有生命有交集的这些人可以更好的帮助我们去认识自己，去发现自己。另外我想就是那个
在这个列车上，他实际上他去看什么呢？这个货车列车的这个终点啊，就是这里面表现了一种时间的一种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现象啊。列车在往前进，但是它却是一个对过去的一个追寻，对我们生命源头的一个追寻，对祖先的一个追寻啊。所以我觉得这里面它表现了一个这个时间看来是线性的前进，但同时它也代表了我们对以往的一种追索，一种追寻啊。就是在这样一种看似矛盾的这个过程当中啊，每个人实际上都是一个生命的过客，又都是时间的一个过客啊，就是一个历史的中间物哈、啊，就像鲁迅所说的啊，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一方面在前进，一方面在往后追寻我们生命的源头，同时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会遇到各种各样的人，这些人啊和我们有各种各样的交集，有的呢曾经熟悉，但是慢慢又陌生了，有的一开始我们觉得这个人我们根本不会和他发生交集，但是最终没想到我们可能和这些人有很发生很深的感情，而恰恰这些人呢，那么可能会对我们也有很多的帮助，帮助我们更好的去认识自己，去理解自己。所以我想这个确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电影。那么电影里面有一句话，就是那个老妇人，她说一个老妇人，她说她从十几岁起就开始听从自己的内心啊，这可能是也是很重要的一句话，电影当中啊，就是在这样一个非常纷乱的一个环境当中，我们要静下心来听自己内心的声音，这种内心的声音会带我们去更好的理解我们自己，发现我们自己，找到我们生命的本质是什么。好，郭老师，我就这个简单的这个分享这一点，谢谢。你讲的相当好。是的，谢谢刘老师。我还有一个题外话问啊，你们说这个中国这个古典的四大名著，就是这个小说四大名著当中，哪一部是真正有这个新的世界观的萌芽的？是表现在哪儿？能不能一句话就带？我因为不研究古代文学，王老师，我不敢妄谈。这个作为常识性的，大家自己头脑一转就转出来了，哪一部是有新的世界观的萌芽？我其实也是想训练诸位的这种敏感捕捉。我感觉应该是西游记吧，再看看在西游记里边哪一个地方体现出新的世界观、新的价值观的东西。就是孙悟空对这个玉皇大帝的这个反抗。这个话也 对，但是基本上他这个价值观还是没脱离这个农民革命的那个特点。我随便说一句，可能不知道你们承认不承认，这四部作品当中最进步的是《红楼梦》，他的新的世界观的萌芽就在于贾宝玉的那一句话，女人都是水做的，男人都是泥土做的。在那个时代把女子的这个定位定那么高，实际上贾宝玉是超越时代的，也是当代那个时代的古代英雄啊。因为他是秦种。这个是一个新的世界观呢，新的价值观呢。那么再问一个问题，那三部名著当中，他们那个价值观当中也有个共同的最坏的东西是个什么？很共同的这三部当中，其实也是我们特别要注意的一个问题。等级观念。不光是等级观念，我个人的看法，那三部最大的问题是他们的价值观当中都有流氓性，其实这就是我们社会的一个大问题，流氓，大家都耍流氓，
包括现在大家都那个社会的风气坏到那种程度，大家都耍流氓，流氓性有没有意识到？孙悟空也是流氓性啊，称王败寇是吧？不光是就是流氓性啊，嗯，有没有不讲任何道理？孙悟空身上也有流氓性啊，你比如说那个就是那个吃人参果对吧，人家不让他吃，他干脆把人家树一起打掉了等等。这个里边这个水浒三国里边都是流氓性，里边这其实是中华民族一个很可悲的地方。整个中华民族2000年那种贵族的那种高贵的斯文的那种东西没有，不能继承，对，没有，都给一起给灭掉了。特别是那三国里边那个诸葛亮处处使计谋阴谋，是不是也是我们感觉应该批判的呢？我感觉你要是说主要是讲他的智慧了，但实际上他那个阴谋、啊、那个智谋当中有很多地方是流氓，但是这个对呀，诸葛亮本人好像在实际上也是那个，但是至于其他那些人，那个流氓的地方更多了。至于那《水浒传》里边，那就更是厉害了，这个东西。对，也是流氓。其实这个流氓性是我们民族的一个很可悲的东西，它带着我们，一直带着我们。实际上，文化大革命当中就是大家耍流氓，就是大家耍流氓。我常常忏悔自己，实际上在那一段时间当中，我自己也感染上这些东西。我觉得现在回想起来，但这个就不去说了。举个例子，我一直是挨整的，只不过那次一下子，那个造反派当中一个老的一个职员，是因为以前是做的是国民党的事儿。所以一直是吃瘪，因此造反来的时候他就积极了一点，那对我整得很厉害。等到最后那个工宣队进来，军宣队进来，要整那个516了啊，结果一看我是从头到尾没有一派都没参加，然后突然一下子把我从那个被挨整的地位一下子让我是做了这个，也不是做什么负责的，因为我也不配，因为我又是家庭出身又是不配的。但是突然让我来管那些老的职员啊，当时一下子是要把他这个带上台子上斗，在那一刹那我是非常兴奋的。我现在多次觉得很可耻，非常可耻。那一刹那实际上是自己身上的那种流氓性爆发出来，非常可耻。王教授，我来讲两句啊，就是说，王教授讲的非常好。我们，在几乎是现在几乎每周五我们都在线上有聚会啊，然后呢，我主要不讲那个，大家就讲了很多关于那个电影的事情啊，就是我就不讲这个，我主要讲一下那个刚才的感想，就是说，第一，王教授讲到了那个四大名著，我很有同感。因为大家都知道清朝中叶还有另外一本很有名的小说叫《镜花缘》有看过《镜花缘》的吗？对对对，《镜花缘》也特别讲到了，他《镜花缘》的前面半本是在讲那个唐敖、多九公啊，那些主人公啊，就是、说去海外怎么奇遇啊，去了很多那个很有趣的地方啊，无常国啊、黑齿国啊。然后呢后半部就在讲，就是说女权了啊，就是现在就我们叫做女权主义啊，就是那个女子怎么参加科举考试啊最后他们怎么光宗耀祖啊，就是跟男子好像平等的。但是他跟《红楼梦》有一个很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刚才那个汪教授讲得很清楚，就是说他的时代跟《红楼梦》差不多啊，但是他有一个很不一样的地方，就是他在讲到女性的时候，他也同样讲了一句话。他说因为他们能够写诗文所以我们才就是说
把他们提到这样的高度。但是如果他不能写诗文啊，就是说只是一个普通的老百姓啊，就是一个底层的老百姓啊，那就根本算不了什么。这就是其实就是镜花缘和红楼梦很大的差别啊，就是说大家同样在讲这个女性的这个地位，同样在讲女性的这个平等啊，但是红楼梦把它提到了一个很高的高度啊，就是说就像那个邓汪教授讲的一样，一个新的价值观啊，价值观的萌芽已经出现了。但是镜花缘没有，他们同样在同样的时代，而且同样都是非常非常受人欢迎的啊，甚至于说我想镜花缘的受人欢迎的这个程度还超过了这个红楼梦。因为镜花缘读起来前半本非常有趣啊，去到很多国家很多奇遇的问题啊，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讲到那个四大名著的问题啊。四大名著的事情我也特别，因为我最喜欢的就是水浒传，因为我是从读水浒开始的，然后读三国啊，然后再开始读那个西游啊，这样开始的。但是后来我就开始主要讲那个为什么我要讲反省的，就是一个水浒传啊。我曾经在教会里面也特别反省过这个水浒传，跟那所有的我们的教友会众啊，开始反省这个水浒传的问题。为什么？我大家都知道那个澳洲啊，我们有一个反叛者是谁啊，著名大盗 Ned Kelly啊，就是说那个戴着铁面具的那个，我们只有澳洲只有一个，中国有多少？水浒传里108个，中国就是108个。为什么108个？大家想想108个里面什么人啊？ Ned Kelly 顶多就是拿了一个枪啊，就是说啊，就是说啊，就打家劫舍抢银行，在 Beach Wars 干这个事情。但是你看一看，如果你看一看这个108个里面开黑店的，卖人肉馒头的啊，是这个一丈青啊，就是说孙二娘啊，这个菜园张青啊，就说那个就是开黑店卖人肉馒头的，就说里面是人肉手指甲都指出来。所以对，但是什么人，大家想想看，这些什么人，108个好汉，我们中国把它称为好汉，但是实际上是108个比 Ned Kelly 还要厉害的罪犯啊， criminal 啊。但是问题为什么他会提到非常高的一个地位，汪教授讲得很好，流氓性。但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我想提醒大家，就是说这是我上次在教会里面特地讲过一个事情。我说你，因为你知道一个事情，就是说我们中国为什么写不出像复活这样的名著来，因为我们的这个民族性里面是少了一个东西叫 redemption， 救赎是没有的啊。这个我们水浒讲的是什么？你杀我一个人，我杀你三个人；你杀我三个人，我灭你全家；你灭我全家，我把你一个庄子全扫平。啊，水浒讲的是报复，这个报复性很可怕。但是耶稣呢，他被钉到了十字架上面，啊，三天后复活了以后，他第一件事情不是去报复，把谁谁谁灭了，把是哪一个这个把我钉上去的人灭了，而是说，你们去把这个爱传给全世界。所以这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四大名著里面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出不来这个东西， redemption 出不来。我就这样补充一下啊，不好意思打扰。你讲的对，你实际上讲到一个重要的一个点，我是乱插嘴啊。这个中国的问题是失去了信仰。而且有一点知识我想在这儿说一下，这个中国人其实是最早信奉上帝的。你们看看诗经尚书里边写了上帝写了多少，我们把自己的古老的信仰遗忘了。实际上我们信仰上帝比犹太人早。我实际上正在思考这个作品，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从苏美尔人的泥板的楔形文字当中记载的是，上帝最早创造出来的是两批黑头人，一批就是犹太人以色列人，另外的黑头人大家知道是谁。我们自己把信仰给扔掉了，这个是我们最可怕的。所以我就对这个
刘丽霞教授他的那个研究题目，我不停地给他提供一些材料，他就是研究基督教对中国社会的起的进步作用在哪儿，进步作用大了，我们以往接受的知识都错的，只有在恢复这个信仰，这个民族才有救。这我胡说八道。哎，对这个就谈到这个信仰的话，话题就比较多了哈。然后这个，哎，我就刚才大家讲的这个《水浒传》里面的这个什么做人肉馒头这个事，我在。补一个故事，就最近不是这个徐州这个事哈，大家又翻出来徐州还有一个人跟我们水浒里面的这个杀人吃人有关，那个就是叫刘安的那个人，那个人为了招待刘备哈，他把他自己的老婆杀了，然后把肉做给刘备吃，这是最近因为徐州这个事，然后把这个刘安给他顺带连带的把他翻出来了哈，所以就是我对刚才 Steven讲这个做人肉馒头这个事儿哈，就再补一下这个细节、这个情节或这个故事哈。好的，我们今天已经超过十点半了啊，现在10:35，我看看大家还有什么问题要跟我们这个汪教授来进行讨论的哈。还有问题？胡说八道的呀。看看还有没有什么要跟我们这个汪教授请教的。不敢说请教。王教授医生应该说是这个夯实了很厚的基础，这个徒子徒孙一大堆，今天我们听众里面有很多是我们这个汪教授的学生，还有学生的学生哈，所以这个很感谢这些来自大家可以看到青岛大学的哈，还有国内其他的这些大学的老师们啊，还有硕士生、博士生们哈，感谢你们来参加我们今天的这个讲座，也感谢你们对我们这个讲座呢发表自己的看法，我从中。坦白讲收获非常多哈，所以在不光是从我们汪教授这里这个吸收到很多东西，也从我们大家的互动里面也吸收到很多东西，然后受到大家的启发，比方说史蒂芬刚才讲让我想到了刘安，很多东西就连带起来了。对，看看其实这个锁链女就是个人肉馒头啊，人血馒头啊，真的想想都很难受，不敢思议，到现在为止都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都不知道啊。这个刚才 Steven 还讲到了一个澳洲的一个山匪哈，叫 Nat Kelly 这个人呢，这个那跟咱的这个水浒可不在一个层面上哈，那跟那个108将那不在一个层面上那他的故事的这种生动性，然后他的让就刚才讲了好像那个惊世骇俗的那种程度，那都不能跟咱的水浒传比，那不在一个层面上，但是作为澳洲的山匪他可是赫赫有名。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把那个电影找出来看，因为这个故事也拍成了电影，电影就叫 Nat Kelly。 看看这个还有没有要跟我们汪教授互动的。汪教授真的精神很好啊，哇，这个思路真的是很敏捷，我非常同意刘老师说的哈，思维敏捷哈，这个功底深厚哈，这个讲的头头是道，很佩服。而且尤其说您现在还没有连三高都没有哈，然后也没有癌，也没有其他的任何的这个健康问题，实在让人羡慕。但是中风过一次，但是您现在恢复的非常好，真为您感到高兴。啊，谢谢。Yeah. 希望大家健康。对，健康比什么都重要。希望大家健康。对，好好活下去。对，看看大家还有没有什么问题，如果没有问题我们已经差不多10:40了哈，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要不今天晚上就到这里。
非常感谢汪教授给我们带来这么一个有深度的哈，这个话题很广泛的讨论，很热烈的一个讲座之夜哈，感谢大家的这个热情参与，也感谢大家的这个精彩的这个分享和讨论。我们也期待下一次的这个讲座也能够如此的热烈和讨论的这个应该说是广泛性和深刻性吧哈。能够有达到我们今天这个高度，不过要超过我们汪教授真的是很难。我们汪教授是我们的是我们的楷模，不光是身体上是我们学习的榜样，那个不能这样说，不能这样说。学识上、学养上，那个造诣和成就都是我们的楷模。向您学习，向您学习，诸位，健康，共祝大家健康，家庭也健康。对，感谢汪教授哈，这个谢谢辛苦了，汪教授。好的，我会把这个录像的这个转好之后呢，我看看，我争取明天吧哈，分享到 YouTube， 然后您就可以去下载。好，谢谢啊，谢谢。好，再好的，希望能够再见。好的，谢谢大家，再见，老师。再见哈，祝大家晚安啊，有一个愉快的周末。谢谢，晚安。谢谢王教授。晚安，周末愉快，谢谢大家。王教授，晚安的。谢谢青岛大学的老师们和同学们，感谢你们的这个参与啊。谢谢诸位，谢谢王老师、王教授啊，谢谢那个老师、李老师。谢谢好，谢谢汪老，谢谢主持人，再见，好，拜拜，谢谢刘老师，谢谢，汪老师您可以下线了哈，这个您辛苦了哈，晚上好好休息，我现在睡觉还特别好，对，看得出您现在这个气色特别好，我应该讲还行，对，很好，看上去很健康。每天游泳，哇，太好了，习惯好哈，爱运动。对，还是大家都希望大家健康，对，家庭也健康，是永远站在光明这一面。对，永远站在光明这一面，哪怕世界再黑暗，我附带讲一句，其实我讲一个，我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预感。我们现在就处在第三次世界大战的前夜，我希望我的讲的这个话不要变成一个谶言。我本来还想多讲一下我的经历，当时二战刚开始那个时候，我已经就是日本鬼子，我当时就在那个上海的那个租界区里边，当时从香港又逃回来，经历的东西跟现在经历的完全一样，我真想讲一下这个，因为那个时候下次再请您讲这个这一段我相信您一生不光是学术上写作方面的成就，您一生中您的经历会很丰富，您有很多故事跟我们分享，对，您就像一座富矿，对，我们希望能够把这第三次世界大战大家都能把它制止住。大家都要制止住，现在还来得及，如果再不制止就完蛋了。今天那个北约开会了嘛，拜登到了北约了，到了布鲁塞尔跟他们一起见面了嘛，也就